早上好，最近因为买了 GoPro， 所以拍东西就特别方便，而且我每天因为买很多东西，然后也收到很多包裹，就想每一次开箱的时候，打开包装的时候都把它拍下来。昨天 Vans China 寄来一个包裹，我也不知道是什么东西，打开看一下。祝2016年一帆风顺，全家幸福。管不住嘴的时候，非说不可。圣诞快乐，袁飞。Thanks, man. 是非说不可送给管不住嘴的礼物。Vans 圣诞礼物，谢谢，感谢 Vans。一个非常漂亮的毛毯、毛巾，非常牛逼的圣诞礼物。Thanks, Vance.